继续来到台中的水产市场，有民众一大早就来排队要抢买海鲜，为的是现捞大尾泰国虾，而且人潮实在太多了，店家上百坪的停车场都被停满，不少民众干脆违停在路边，造成了交通大乱，员警也多次前往开单取缔。而另外在彰化的温仔渔港，上午也涌入了不少游客到产地去抢买渔货，而业者也不敢多涨价，就是希望买气能因此回温。中秋连假第二天，水产市场外头民众大排长龙等待进场，为的就是这一位。看这個，看这個，泰国虾还有啊，免惊啊！一整车泰国虾产地直送，现捞挖跳岛的，这才叫做亲。真的要烤肉了，各位朋友在等什么啊？除了泰国虾，店内还有蛤蜊、鲑鱼、无锅鱼，都是中秋烤肉老饕最爱。虽然中央寄出限烤令，民众想方设法就是要烤肉，因为这样才像过节。蚵仔跟那个海鲜类、干贝之类的。烤盘在餐桌上面烤，小烤一下，选择比较多了。那有海鲜，有肉类，都很齐全。业者做生意忙得不可开交，上百坪停车场被民众塞爆，不少民众贪图方便违停路边，造成现场大塞车。员警多次前往取缔，业者与员警还一度为此爆发口角。我先开一踩就放进去，其他的请他们离开，一直报案。你要开门吗？而在彰化温仔渔港，海鲜一样超齐全，少爷挤满不少游客，特地前来抢买渔货。这里很新鲜。今天价钱有比较贵吗？哎、欸，还好哎、欸。烤肉类的，那个虾子啊、套条啊，或是那个鹅脖有没有？螃蟹这个都买去都不错，涨一点点啦、啊，但是没有涨很多啦，稍微涨20%-30%吧。虽然这两天生意明显回温，但价格业者不敢调涨，看买气能不能回温，把疫情期间的亏损多少补回来。记者曾部报道。